Leo 聊四季，听你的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看伊索比亚人对上哥德人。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。好，先来介绍一下，黄色的选的是伊索比亚人。伊索比亚人拥有全世界帝国里面工兵攻击速度最快的效果。那工兵部分呢是非常强大之外，他的步兵呢是弯刀勇士哦，攻击力非常高，但是血量跟防御又是特别少的，所以他的弯刀勇士呢，我都把它称为弯这个玻璃大炮。那伊索比亚人的后期呢，主要是打这个步兵哦，跟工兵为主的为名。那骆驼的部分呢，虽然没有三级马凯，还有这个品种哦，但是它有这个皇族血脉的关系哦，可以增加骆驼的近战防御率减三的效果。哎，就是每打下都会减三 D 哦，所以它的骆驼在一些特殊情况下是可以用的，但是还是不太建议哦，因为它的重装长枪兵呢是可以免费升级的。比较多的状况、哦、都是直接出这个重装长枪兵、哦、去挡对方骑士或骆驼会更有效一点。那伊索比亚人呢，还是直接出、哦、这个奴兵、哦、会更适合一些。好，那接下来介绍一下这个蓝方选择的是哥德人。那哥德人最大的特色、哦、就是他的步兵单位的减免呢是有非常多的折扣的，到了帝王时代则是有65折。那他吃这些斑马、鸵鸟啊，还有这些野生动物、大象的时候，吃的时间呢会再更长一点，所以他大概会多得到100肉左右哈。那这个效果让哥德人前期即使被骚扰到，也不太容易直接暴毙啊。以前哥德没有这个效果的时候，只要稍微被搞到一下，基本上就不能玩了。但是哥德人的话，他这个效果让他前期了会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发挥。那出这个三棒棒开局啊，或者是打这个肉马，都是有个不错的效果的。好，那我们就先看一下两边的地图。那目前看到地图方面呢，左边是有黄金，上方有果子啊。那黄金的部分呢是在左边，有个在右前方。那目前看起来这张地图是哥德人比较惨的一张图，两个前期重要支援哦都在偏前方的位置，然后牧区呢都离得有点远。一个在超级左边，一个在超级右边，一个在超级下面。啊，不管要怎么围啊，都要围得很大才比较好防守啊。就是要这样子围围，好围过来，好围过来，那围过来围过来，啊，怎么围都不太好围。所以这边可以预见哦，对方啊不，哥德这边可能会打三棒棒开局哦，或是直接打一个极速肉马开哦，都是有可能的。那接下来看一下伊索比亚这边，伊索比亚这边黄金在上方，黄金在左下角，黄金在右上，都看起来是还可以哦。这个黄金的位置虽然没有到很 OK， 但至少是在离主金偏外的位置、哦、后方。如果你的主金被控的话，可以赶快到后方去挖金矿、哦，这还好。而且果子在后方哦，一开始模仿的话也没什么太大问题。而且这个牧区哦，看起来是比哥德这边还要近一点哦。所以不管怎么说，这个伊索比亚地图看起来都是比哥德人上还要再好一点点，至少五六十分是跑不掉的。那是哥德人呢，这边可能只有三四十分哦，这个地图分数超级极低的那一种。好，那我们先稍微看一下两边的一个封建选择吧。目前看到哥德这边是18批，还没有点封建哦，还在继续按村民。哥德他的织布技术是可以马上研发出来的，所以他这个能力让他在很早期的部分就有织布，不太需要担心哦自己的村民在会在黑暗时代被对方的肉马给抓掉了。好，哥德打一个20批。那为什么要打20批哦，这边稍微解释一下，因为哥德这边是拉了两只村民哦去盖、欸、拉了三只村民去盖这个房子哦，还有盖这个围墙哦，不是房子。因为多一点去盖的话会造成经济不好，那如果你比较慢上封建时代的话，你上封建时代的时间、哦、就会比对方多两村、哦、去盖这个围墙，那你的经济就不会那么的落后了。但是取而代之的是你的自己的生时代的时间、哦、会非常非常的慢。好，那哥德真是决定大围哦，哇，你看这个围墙的这个距离，光这些建造时间跟材料就要花费一大堆的木头了。伊索比亚这边是稍微小围一下就可以围好的。好，这边枪兵出来。好，哥德直接转射箭场，好，连肉马都不打了，直接打一个防守式，那会按的是矛兵而不是弓兵。
按先按毛兵的好处是你也不用挖黄金哦，只要有100肉就可以点一级射了。对于防守来说的话，是一个非常便捷的一个选择。好，那这边按了一支枪兵来驱赶一下家里的肉麻。那目前都已经鬼好了。好，那哥的看到对方不过来，那我就过去咯。毛兵表示直接往前 A。好，那伊索比亚家里的工兵正在巡逻当中，看看有什么情况。那目前看到对方是哥的转毛兵哦，所以自己不要轻易出去哦。可要出去的话，也是要打这种边边角角去骚扰墓穴的部分就好了。那看起来两边哦是没有想要一个开战的意图。哎，哥的这边是要来插塔咯。那伊索比亚这边是想要直升城堡时代了，啊，四级也补下了。那伊索比亚这边在思考事情哦，在想要不要省下这个一级四，然后利用自己挖黄金，然后买资源上去。OK， 卖了200石头，买了200食物，把石头卖光，直上城堡时代。好，那哥的这边还盖了一根塔，想要来封锁伊索比亚的金矿。好，这边金矿确实被封锁了，但还 OK， 它下面有金矿，然后这边往下去挖金矿就没问题。但是哥的这边很聪明哦，知道他的附近在下面哦，他来这边侦查一下，好看一下他没有出来挖黄金。但伊索比亚并没有这么做。这边伊索比亚的想法是想要稳稳升到城堡时代，然后利用买卖哦，卖一堆木头去升黄金哦，让二级射跟弩兵升级上去哦，打出军事优势之后再去挖黄金哦，甚至盖 TC 出来。好，但是哥德并没有停止进攻，而是选择继续升叉。那这边是选择是连环塔，这个塔是连环着叉的。好，弓兵的部分开始往前攻击，已经变成弩兵的。好好射一下，二级射弩兵非常的棘手。好，家里补一根箭塔，逼退了工兵的骚扰。好，这边直接开挖伊索比亚的主机，这个有料。好，哥的这边也可以点上城堡时代了，但是防守方面呢还是有点困难，因为它里面实在是太辽阔了，防守成本实在是会很高。哇，这留一手枪被点掉了。好，首杀是由伊索比亚拿下第一杀。那伊索比亚这边的攻势看起来让哥德有点不知所措啊。这个一进来之后，一大堆村民只能跑来跑去了，他的地图实在是太烂了。你看这个地方伐木区都非常远了。好，直接被迫去外面伐木。这个家我不要啦，舅舅。OK， 这边盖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，用投石车想要来解掉这一台。好，但这边村民来得及修得回来吗？哇，投石车直接被戳掉。好，这边勉强点下战矛兵，卖了一些石头，还有这个木材换取一些黄金，然后点下了这个战矛兵。好，这个是伊索比亚。好，这边又卖黄金的方式，但是下方已经开出来城镇中心了。好，这一坨弩兵最后变成战矛兵上来，直接硬 A 点掉了所有的工兵。好，哥德终于把家里给搞好了，但这一波骚扰让哥德经济损伤还是用到一些哦。我们看一下哥德这边经济哦，这边是稍微哦有点落后的。木材输了1300，但食物赢了1000哦，哇，这个食物赢了很多，当然黄金也输了1000哦，资源上哦就已经输了整整快1000多哦。这一波走来走去，让哥的经济哦损伤并不是很少，是非常巨大的一个损伤。所以这边哥的，你要尽量的用自己的矛兵去骚扰对手。好，上方还拉了一只村民去围住。好，伊索比亚的两台投石车走了出来。哎呦，又赚到几村，还不错。
好，这边能打到吗？但目前聪明术还是伊索比亚这边领先。这边是想用工兵去阻止战矛兵吗？这个应该是走错路啦。哎呀，直接损失掉了。好，哥的这边也是三 TC 开农啊，城镇中心开在一个很微妙的位置。哦，四 TC 开农才对哦。好，这里按了一只骑士来解一下投石车，绰绰有余。伊索比亚这里有点大意了，把投石车放得太远，对方只要踩一只骑士出来就可以轻松解掉了。好，老婆部分再开始在捡圣物咯，但圣物是往后捡。哎，这个是走错地方了吧？啊。好，这里本来想要再把城镇中心盖在副矿的部分，但副矿全部都已经被对手给盖了起来啊。这边的骚扰还算是不错的。那这边可能按一台冲车出来解一下会比较好。好，这边直接转弩炮，哥的这是转了一台投石车，第一时间攻击老头，老头扛住第一发，第二发扛不住还是倒地。这边手不用攻兵去秀对方战矛兵不太理智，战矛兵这边有二攻二防，弹住攻兵的伤害是绰绰有余的。好，伊索比亚上方的矿区没有用聪明去打架，而是先撒了农田。这边冲车没有按的意思，可能是想要先速升帝王，先把帝王升上去。哥德这时候补下了二级农田，还有马凯升级，两边都是点了一个轮走而已。好，头车大战稍微互打一下。好，我这三只骑士上下进攻。上方骑士解掉投石车，下方这个骑士有机会解掉这一台吗？感觉是有机会的。哇，打到两只工兵，那还可以接受。但这只骑士最后还是完成他的使命了，打掉了这台投石车。这时候突然哥德转马，那哥德虽然他有大肉马，也有二这个品种，但是他没有三级马凯啊，所以他的大肉马算是比较堪用的。遇到对方城镇中心啊，或者是城堡建塔，都会损伤的更快一点。对，拿去骚扰村民，我觉得刚刚好。要拿来当成主力哦，对抗伊索比亚的话，可能会有点困难。好，即使出这个骑士也一样啊。哥德的骑士呢，在城堡时代哦，跟其他文明是一样的，都是有二攻二防品种。所以这个时间点哦，转骑士可以接受，但是就是会有个问题，它会很难升帝王时代。像对方已经打出了一个少量兵哦，在防守的一个守势状态，啊，这边帝王时代会升得更慢一点哦。哦，这一只骑士又解掉一台投石车，好，帝王时代补下了。那如果哥的这一波骑士冲锋没有办法打掉对方的骑士压制的话，就很危险了。但伊索比亚这边有免费的重装长枪兵升级，所以这边他有两个选择，一个是出骆驼，一个是出长枪兵哦。那如果要出枪兵的话，军营的部分要再多补一点，不然就是老头要多按一点。好，看到对方这么大量的骑士，伊索比亚这边是要来爆挖石头，想要来铲出城堡来。好，但骑士已经溜进来了，但这边没有破口，这边是决定把这个洞堵住，然后用弩炮加上老头包围去解掉这一波骑士的骚扰。这一波直接遭到两只骑士，哥德这边的骑士数量瞬间变成到四只而已。好，好数也补下了。好，但离帝王时间好一分半的伊索比亚，现在压力还是在他身上。这边枪兵一直有在按，当然只有单军运而已，能够扛住哥德的骑士爆吗？哥德看到对方哦，这边一直没有铲兵出来，应该也是意识到这个分数应该是 up 上去了。虽然他的分数现在是落后的，但只要一 up 上去就完了，他的分数值就会被反超。哎呦，投石车这一波反回头一砸，砸死了一只骑士啊！
好，后方也溜了几只骑士，直接直击哥德后方的伐木工。这一波多线骚扰，伊索比亚也是做到了一些效果。好，那这边中间城堡终于盖了起来。以上帝王时代产出来的单位是弯刀勇士，直接用这个玻璃大炮开始进攻。我们来看一下弯刀勇士的数值。好，这边数值是16+1，17共伤害，但是基本防御上是0哦，所以他的最终的防御数值是0+3+3+4哦。啊，这个0+3、0+4，近战防御3，远距离防御4的效果。所以不管是什么兵种，打伊索比亚的弯刀勇士都是很痛的。但是他的优点就是跑得快，他有 1.2 的跑速，而且攻击力极高，很容易贴到对手。看这个三下就可以收掉枪兵了。好，那即使被招降走也没那么心痛，也很好解。所以老头直接暴毙。伊索比亚以上帝王时代还补了一个手推车，让经济再更好一点。好，这边稍微收推一下，去射一下这边的牧场。这里为什么不爱一台冲车最好了？冲车撞撞这边都可以解得掉啊！村民收村是不能产出资源的，这样有点可惜。哎，结果哥德遇到对方的弯道勇士哦，先是产生出了长枪这个长剑兵。那当然，哥德遇到对方的弯道勇士哦，也可以产出火枪哦去应对的。那这个是要等到帝王时代。那这个时间点转出长枪兵，啊，不是长枪兵，长剑兵，我觉得还算是不错的，因为现在就已经有7折优惠了，这个步兵的折扣，所以现在转步兵来挡是还 OK 的，而且也可以克制到对方的长枪兵。帝王时代是哥德精华期啊，因为他帝王时代有210人口，比对方人口还多死，但是配兵组成哦，就会比较显得复杂一点了。好，这一波枪兵守得很好，直接抓到骑士的路径，戳掉了三只马。哇靠，这一波枪兵做到事情有点多。好，这边产出了一台巨型投石机，开始要前线攻城。强弩也升上去了。好，强弩兵现在是6+3伤害，攻击剑的是2+0.3 啊，延迟是 0.3， 攻击速度非常快的。这是 1.8、0.7。好，那目前看到伊索比亚这边是点下了化学跟这个工兵铠甲，下方的万道勇士还在找破口，是打破了一个木墙防上的防守进来，双手剑兵还不用升上去，直接硬砍就可以了。因为万道勇士基本上跟长剑兵打互换上是很亏的，长剑兵的造价更便宜，所以万道勇士不要跟长剑兵打会更好一点。好，那如果这边长剑兵不解决的话，还是要用自己的强弩去解。这边就要来看一下强弩的操作能不能解干净这一波的骑士冲锋，好，这个步兵冲锋才对。好，伊索比亚在这个地方直接建起了万里长城，想要来围住下方这个危险的位置。好，这边该城堡村民要被这些双手剑兵还有骑士给骚扰到，赶快拉一些弯道勇士过来救一下。哇，这一波大战一触即发，弯道勇士第一时间过来救一下，长枪兵扛了很多伤害，让弯道勇士有这个输出空间进行发挥攻击哦。好，正面的城堡哥德人努力在想要防守当中，但剑兵勇士还点不下去，黄金有点缺乏。这个第一时间是使用自己的巨型投石机去反制对方的巨头。好，火炮部分也已经产出来了，这边可以开始转火枪。OK， 哥德转出了火枪，后方骑士三少量单位在后方骚扰。好，但正面部分巨型投石机可能要被工兵直接射掉了，超高速的攻速。好，双头剑兵居然直接冲到前方爆砍一波，但是后方的强弩射速实在是太快，但是他没有理前方的双手剑兵，而是先优先点掉了巨头。OK，Nice。那两边的一个结果都是双巨头都是被打掉的一个状况，两边都是暂时不能进行攻城。好，伊索比亚这边补下了弯道勇士的精锐升级。待会要再补一个3级的步兵铠甲。
还有这个攻击力哦，都要赶快升上去。好，顶下了皇族血脉，那这样子对于骑士的伤害啊，这个近战伤害啊，就会不会那么痛了啊。剑兵勇士啊，这样打下是十滴血，再加上三级防御的话，就是打一下七滴，是七滴吗？呀，皇族血脉这个能力是印象中是挡近战伤害减三的。还是他是只有骑士的，对啊，是骑士而已。我记得步兵单位是没有的啊。抓点皇族血脉，有点让我有点意外啊，看不太懂。你遇到的是大量的剑兵勇士，却点了皇族血脉。那我记得皇族血脉是骑兵哦，啊，嗯，好，那没关系，伊索比亚之手也点下了金冠技术。伊索比亚的金冠哦，也是他的核心技能啊，可以让他的火炮啊，还有这个巨头啊，投石车，巨头上没有，投石车跟火炮这个落弹范围更广阔，让他这个伤害面积更广，直接变成这个榴弹炮的感觉。这也是让伊索比亚在团战有一个很良好的表现的关系啊，在前期呢，可以用大量工兵进行反制哦。到了后期哦，有火炮还有这个投石车哦，大规模杀伤哦，也是特别厉害的。好，那歌德这边三级攻还没有点下，这边歌德目标是要赶快把攻击力点上去啊，才能打出歌德的步兵价值。好，那看到下方的石墙被打破，这边赶快拉了一些强弩回来这边防守，下方农田村民可能逃不掉了。但是右方这个地方已经被弯刀勇士骚扰了一波，两边都在互相伤害，下方这边要赶快围，但来得及围起来吗？好，稍微围一下，这边还有一个洞，再围 ，OK， 成功挡住，自己要用剑兵勇士加各种卫队开始往前冲刺，但这边强弩伤害实在是太高，高打地的伤害很 OK， 火枪也是瞬间被解掉。好，但这一波冲锋进去，他只是想要骚扰一些村民，但后方又建起一个新的城堡，那个城堡可以守到非常多的哥德卫队，而且万丈勇士马上就可以产生出来进行协防哦。看起来这一波哥德是没有占到太多甜头，虽然村民数来说是伊索比亚这边落后，但哥德这边哦村民数也是有下降一些些哦，甚至砍到了蛮多村民。好，但强弩的攻击实在是太痛了，哇，这个声音很好听啊！咻咻咻，哇，射得非常快。OK， 上方这座城堡，各种部队直接上前，各种火炮就是一阵暴打，第一时间收掉了火炮。各的后方三台火炮也在进行攻城当中。这一根城堡看起来是要被拔掉，里面的巨头可能也不保。好，这一波是哥德这边东升极西，哦，声东极西拿下了上方的城堡，下方用少量的单位去吸引到伊索比亚的工兵主力。好，那弯刀勇士这边出来解哥的卫队哦，效果是非常好的啊，这么哥的卫队被暴打一波，实在是很伤啊。OK， 云观战勇士直接扛住了正面，哇，这边歌德在下水饺咯，歌德卫队完全没在控，直接疯狂冲撞弯刀勇士。好，但后方的歌德卫队加剑兵勇士还是有砍到一些伊索比亚的村民，村民下降至只剩下115村。好，右边还捡到了一台巨头。好，弯刀勇士这边补血的速度非常快速，大量弯刀直接疯狂往前突进，剑兵勇士也挡不住这么大量的弯刀，哥德现在有点着急了，正面部队溃不成军，也没有足够火枪可以去 poke 这边的弯刀勇士。好，右边补了一个城堡。
哇，这个城堡盖起来，击杀掉了一些弯刀。好，就是不要这里没有继续补村民，反而是把自己的军队用到最大量。但人口部分还没有到200人口，这边在考虑要补什么兵种吗？这里爆挖一下木头，点下了建筑学。哎，这里有洞，被黑哥的看到，补了起来。好，哥的在里面继续囤下步兵，想来一波最后的决战的样子。这波哥的卫队加上剑兵勇士32只，但是对方的弯刀46只，有效了。这个决战有趣了。好，那强弩数量并没有很多，21只而已，但20只是个基本款啊。有20只的话就可以成为一个不错的战力。好，那就要来看一下这边火炮能不能打动一点伤害。这边要决战了吗？但是弯刀勇士有高地优势，第一时间弯刀勇士上前直接占据了高地的优势，这边哥德威直接被打成白痴。后方的城堡虽然在帮忙输出，但是哥德由于是被高打地的关系，打弯刀勇士伤害并不高，直接被正面击溃了第一波冲锋。但是后方有少量的弯刀勇士想要去抓不是弯刀勇士，想要哥德威队想去抓火炮，但没有成功。这个城堡还是被城堡继续输出当中，火炮这边赶快反制回去才行啊！这里哥德唯一能打的东西只剩下火炮了，但城堡这边完全扛不住，来不及修回来。好，这边王老师直接上前上到了高地，想要来抓掉火炮，但火炮被哥德卫队还有剑兵勇士死守住了。OK， 剑兵勇士数量开始出来，但是强弩后面射得很开心。哥德卫队开始往前砍，现在是剑兵勇士稍微有点数量压制，但是万丈勇士产生速度实在太快，马上又补到了前线战场。后方的强弩已经杀了61只单位，哇靠，这个强弩价值连城。好，但后面的火炮也是在帮忙清除强弩的数量。好，这边有一个防守漏洞，反正我是直接冲到了高地，解掉了后方的三台火炮。这三台火炮被解掉，哥德人还能继续反击攻城吗？哇，这一波高速攻兵，攻速太快了。哇，哥德卫队都扛不住。好，那这里哥德在上方忽然盖两个军营，想要来多线骚扰。这一波骚扰感觉是有机会可以打到点东西，只要让伊索比亚多线防守失误的话，自己这边就有机会反打回去吗？但是这边农田地带已经被骚扰到很多，村民已经死伤惨重，城镇中心也是被弯刀勇士直接手撕掉了。大量的剑兵勇士跟哥德卫队在后方考虑要不要上前，因为伊索比亚现在有高地优势，这里贸然上前是有点危险的。好，这一波冲锋要来了，最后一波，哥德卫队这一波要是没有办法能拿下来，这场比赛可能就要打出 GG。但是伊索比亚的高地优势依旧还在，大量弯刀勇士直接扛住了工兵的前线，工兵有前面有非常多的漏盾挡住。哥德卫队跟剑兵勇士的冲锋看来是没有办法拿下这一坨工兵，拿不下这坨工兵就意味着这一场比赛就要结束了。哇，这个工兵射起来速度实在是太快了，后方的军队虽然也在骚扰，但是弯刀勇士第一时间支援速度实在是太快，哥德这时候打出了 GG。 这一波看起来打得还不错，这个伊索比亚的防守正面做得很到位，第一时间有把这个弯刀勇士全部集结在这个高地处，让强弩呢可以在上方无忧无虑的进行输出。
那后方的位置呢，你马上、哦、让这个前方、哦、死掉的万丈勇士、哦、在后面马上疯狂产生出来、哦、继续守住后面的多线骚扰。那两边都守住之后呢，哥德确实就没有反击之力了，毕竟正面的农田、哦、全部都被踏平了、啊、都没有人可以种这些田了、啊、这也是哥德最后一根稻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经济的部分呢，是由哥德人拿下食物的胜利，木材的部分输了1000，黄金输了大概3000左右。总体看起来两边的资源量并没有输太多，毕竟哥德后期的这个村民数、哦、可以再多对方10村、哦、可以到210人口关系，所以后期经济其实不会到太差。那科技的部分好像也没什么好讲了，这个 KD 值呢，看起来就是哥德人、哦是真的有点惨，毕竟只有前排部队没有后排的火枪输出，打起来还是有点缺乏了一些杀伤力啊。这 KD 值看起来还是伊索比亚的工兵更有效率一点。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我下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了，各位拜拜。